走。哎，他先着手，要么就出去转，出不去。过来，他淹到这，停到这。你那还反应怪快，人赶紧出来了。俺下来有几秒。你没想在里边一灌水才快不快？你看人那水声音哗要啊，俺一听。没有水在要不下冬天水就对，他因为他快。咋弄呀这？我感觉水下去了。一看外边水要浅呀，这边。可怜了这些车了。这家伙这风厉害啊！这厉害这风。自然资源部消息，今年第6号台风烟花今天将会进入河南郑州，我们就不现在暂时不管了啊，看看我们浙江绍兴。
可以。哎呀，哎呀妈呀，哎呀，哎呀！水马上就要漫过。我一看了，像个瓢盆大泼大盆瓢。